今天清晨时分，在台北的东区啊，房价最贵的地段，这个巷子里面的华夏突然起火了，很多住户都还在睡梦当中，紧急的被疏散到了一楼的马路上，而这个浓烟还不断的从大楼的内部跟顶楼加盖的铁皮屋窜出，消防人员立刻出动了云梯车，从屋内跟屋外同时灌救，才将火势控制住。清晨五点多，很多住户都还在睡梦当中，就被大楼直冲天际的浓烟给吓醒。这栋位于在台北东区明耀百货后方巷子内的三浦星名人像大厦，在顶楼铁皮屋加盖的地方突然是起火燃烧，消防队员出动了大批的人车前往现场救援。现场都还可以听到爆裂的声响，浓烟不断地从大楼的内部跟顶楼的铁皮屋窜出，消防队持续地加派车辆抵达，而消防人员一边在屋内洒水灌救，一边从云梯车上洒水降温。这栋华夏有前立委住过，已经21年的电梯大厦，现在每坪要130万，一户还要要价6000万，而大楼的住户也紧急被疏散到一楼的马路上，所幸火势不久就被控制住，清晨的火场惊魂才没有造成任何的人员伤亡。